大乡亲，若要过年咯，袂少的婆婆妈妈开始咧铺排，想看这个围炉的团圆菜要安怎来准备。高雄河村技术学院甲传统市场来合作，邀请大总铺教大家做6顺的年菜。每一顺的年菜拢有餐厅的水准，只要开1688块。葱仔猪、蒜末、柠檬汁，还有泰式的咸椒酱，全部拢甲悄悄拌拌的。一煎甲香香的鱼啊，甲南这拌好的酱料落，一盘年年有余就完成啊！除了爱有鱼啊，佮爱有佛跳墙。网络那边上少爱400块吧。规鼎满满料真多，真丰富。另外，还有烟花蟹米糕，还有山药鸡、芦笋金针菇这类蔬菜，还有笋丝腿壳、腊八菜、白酒豆，非常水。高雄河村技术学院甲传统市场合作，请电视名厨甲大家简单做出有餐厅水准的年菜。买那个年菜来做啦，在家里很复杂。对不起，我们国民市场就有那个有没有卤好的蹄膀，而且价钱非常的公道。 6项菜摆出来真澎湃，重点是全部只要1688。我5000个就没给了。所以像1688来讲，算是很便宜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真的很便宜，超便宜的。特别过年啊，妈妈阿嫂无用菜买例会，嘛开始想讲要安怎准备丰富的年菜，像安尼一道做法简单，佮开无多，都会当互围炉暝的团圆饭，好大家食甲饱饱，食甲真满足。